还有个网友，大家好，车轱辘试车租来了身边这台比亚迪的海鸥。这款车物美价廉，那么畅销，但是它价格虽然是低，开起来品质低吗？我们今天呢就去跑一跑。海鸥这款车啊，它尺寸小巧，开起来很灵活，特别是这个皮质方向盘呢，这个在冬天握着的手感要舒服一点。今天的天气6度，下着这个毛毛细雨，也比较湿发。虽然这款车啊，它是采用的前驱设计，采用的前麦弗逊独立悬架和后扭力梁独立悬架，但是本身因为2.5米的这个轴距，这个并线呢，操控起来还是很灵活。当然，这款车因为也有1年多时间了，因为是租车公司的车，大家都不太爱护，而且右边胎压好像感觉要低一点，然后跑起来啊，它有点右跑偏。这个做个4轮定位就没问题了，当然新车肯定是不会出现这个问题的。受制于这个成本的影响，这个价格的影响，这款车啊，我们时速以90多到100，在扩城大道跑起来之后啊，这个风噪的确很大，而且说话的声音要大一点才能稍微听得见，因为这个轮胎它本身的胎噪和风噪相对要大一些。车内的 NVH 并且要欠佳一点。海鸥这款车啊，配备的是30.08度的磷酸铁锂的刀片电池，比亚迪的自己的电池。它的续航呢 ，CLTC 公里下是305公里，曾经猛车之家那个实测过能跑到319公里，也就是说，在正常的行驶当中啊，这款车的它的续航还存在反向虚标。当然，在正常的这个日常的行驶当中啊，这款车行驶了3万多公里，它的平均电耗在11.6度，这样算下来的话，它的这个正常的续航里程大概可能也就300公里左右，毕竟厂家也只标了305公里。目前我们以时速接近100左右，在重庆的扩城大道这个快速路上行驶起来，除了它的车内的噪音稍微大一点，但是整个看这个能耗的衰减呢，还是衰减的很慢。因为我们出发的时候把这个电呢是充满了的，满电的情况下 ，CLTC 公里下它是305公里。在驾驶质感方面呢，这款车比我自己买的50宾格那个代步车啊，在指向方面要精准一点，不存在那种就是有时候转向比较模糊。这款车啊是海鸥的自低配，它的自重是1160千克，这样的自重情况下做了2个成年人，也就是现在大概是1.2吨重量的这个自重，行驶在这个快速路上啊，有时候啊稍微比如说有弯路的地方，它总有感觉那种可能是自重轻，也可能是轮胎这个比较窄导致的，它有一种这种惯性，就是比较飘那个感觉。当然，如果说你把轮胎加宽一点，可能它的驾驶质感会更好，但是它的能耗也会更高。当然，这种小车啊，宾果或者别的车也有这种感觉，就是速度起来之后，在100你高速过弯的时候，它总感觉有点飘那种感觉。经过半天的试驾，我们行驶了北碚的市区道路，然后扩城大道的快速，当然快速路为主。这款车开起来是很好开，关键是物美价廉，这个价格很低廉的情况下，这款车颜值还很高，我觉得很耐看。要不然去年也不会有40多万。超40万的用户来选择这款车，今年1月份也不会有4万多的用户买这款车，而且今年推出了这个自驾版，我觉得它的卷力会越来越强。当然，这款车有一个唯一的缺点，就是跑高速跑起来之后，它车内的噪音来自轮胎的胎噪、风噪要大一点。在能耗方面呢，今天我们跑快速路的情况下，以时速100左右，它的达成率在66.66%。这样的续航达成率，我觉得还是不错的。因为开这个车，其实平时跑长途基本上很少，而且跑长途它也有快充。在市里面代步，在家里面有加充的话，我觉得这样的出行成本肯定要比坐这个公交车、坐地铁还要便宜。